新铁条固定在机台上，一分一毫算精准，快手进行切割。用特殊固定器将两条铁条靠拢，接下来师傅准备表演火光秀。左手拿焊条，右手用焊枪烧，来回在缝隙焊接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两条铁条合二为一，还要刷上漆修饰保护焊接点。一步步爬上梯子，在工厂天花板安上梁柱，看着师傅吸一大口气，一鼓作气扛起铁条，钉上铁板，锁上螺丝。焊接铁工的粗重活，恐怕连重钉都难消化。更让人不可思议的是，脱下面罩和头巾，竟然是位女黑手，而且年纪已经快60岁了。墙壁钻洞装上防盗窗，锁上铁片和螺丝固定。虽然速度不比男生快，但稳定度和精准度是女生的优势。靠着细心和耐力，累积了一批死忠客户。焊接工作一做就30年，这可是蔡月霞想都没想过的。还没结婚前，蔡月霞是个缝纫师，嫁给了做焊接的先生后，两人想多接点工作，又想存钱，不想多请人，她就自己跳下来边看边学，连大肚子都还帮忙抬东西。站马一皮皮抓呢，哈哈，那站高啊，站高啊，第三胎的时候就开始在走啊，爬高爬低蹲个一整天是家常便饭。把自己当男生用，抬重物、清洁全都自己来，在高危险性的工作环境还发生过意外。我焊接你啊，看到目睭足疼安尼啦，然后搁爱抱重啊，戴手套被剪进去啊，你看这个骨头卡破啦。为了养家，吃苦也只能当作吃补。曾经一天下来连续跑3场，风吹日晒雨淋，风险又高，但心情相对不错。如果以2年的师傅来说，日薪2500元，资深师傅可以领到3500块，但现在却面临人力短缺，年轻世代没人肯学。做这足艰苦的，爱足重的，然后搁拍日头，客户讲啊，你也无爱叫恁囝婿，我讲哦，卖，我烦恼一个就好，莫搁烦恼走囝的翁安尼。自己是苦过来的，不想年轻人吃苦，又担心技术失传，只好跟先生继续做下去。现在是业界唯一全方位焊接的女师傅，让人不禁佩服女性坚韧不拔的毅力。东森财经新闻，萧涵、萧豪，新北市报道。